嗨，兄弟们，我现在在那个北京奥林匹克森林公园啊，奥森啊，我现在在奥森的这个北园西门这块儿。我今天呢过来这个看这个向日葵展啊，还有这个荷花展，咱们过来拍点这个荷花和这个向日葵。今天北京这个天儿啊还行，不热啊，那个还有点下那个小雨，还是算比较凉快的，最高温度才28度。这个天气啊，逛公园还是挺舒服的。我现在刚刚进来啊，咱们往那个向日葵那儿走。看河边上已经开了大片的荷花了，好多人都在两边那个拍照，咱们下去看看。我从那个桥底下这儿下到这个土路上去啊，到河边上。好嘞，那我把我的小裤擦上。到这河边上了，人还挺多的，但是这块是一个斜坡，我就找一个相对平一点的地方，把我的这个三脚架给架上。我今天带的还是这个 GH6啊，加上我的这个100、300啊。然后我今天把我那个 S5M2也带来了，一会儿 S5M2主要是那个录像啊，GH6主要拍荷花。我已经在这儿拍了一会儿了啊，这个河边现在没有那么多人了，我打算再往前走走，换换不同的机位啊。但是你这个推荐，藏在叶子里面呢，还你说说你。我现在在这儿啊，找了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机位，但是呢，这会儿呢，这个雨下的有一点大了，
我可能拍一会儿就得赶紧往前走。我给我的这个戒指里我带了一个这个防雨布，其实这个东西不是防雨布，是我随便找了一个稍微厚一点的塑料袋，我发现套上以后啊还挺合适的，还真不错。它能挡一点啊，像这种特别小的毛毛雨，雨太大了估计就不行了就。太大了。你看，是不是还是干的？来，你摸。这会儿雨下大了，这个河边上没啥人了啊，还有一些打着伞的，剩下的基本上都上去了。还有就是我也没带伞，傻帽一样跟这待着。这片荷花被我走的差不多了啊，现在再往前走好像有一段就没有了，但是我看远处好像还有，我就顺着这个河边我就往前走啊，应该再往前走过这段啊，应该就是那个向日葵了。咱们先拍荷花，待会儿咱们再拍这个向日葵啊。看那个对岸上头就是向日葵，不过好像都比较小，一会儿再去吧。看现在岸边上就是那个向日葵了，往前走人还比较多。这边还一片荷花，这边的荷花好像开的还更好一点。跟这儿再拍一会儿吧。这边给人感觉开得好啊，看那个开得多好，而且这边荷花好像更高一点。咱们在这儿找个地儿再拍一会儿。我在这儿拍了一会儿啊，然后这个现在雨停了，还挺好的，我可以继续在这儿多拍一会儿了。我带了一个6神花露水啊，因为这河边上蚊子特别多，喷点这玩意儿还是有点用的。又开始慢慢的掉点了，这个雨啊，看来是下一会儿停一会儿，不过好在啊，都不太大，都是那么几滴的那么往下滴的。这应该是最后一片了，就在这儿拍一会儿吧，在这儿拍一会儿完了，然后咱们就去拍向日葵。
现在这个雨又下起来了啊，比刚才下的稍微那个大点了。这一下雨，这个岸两边拍照的人就都走了，我觉得我也该撤了。这会儿雨越下越大了啊，我周边已经没有人了，我现在也打算准备走了。向日葵还没拍呢，我现在对面就是向日葵花园了，但是这会儿雨太大了，而且这旁边找不到躲雨的地方，我走走看能不能找一个地儿躲一会儿雨。哎呀，雨越下越大了，我也没带伞，这块呢也没有合适避雨的地方。我决定呢，我就这么裸着，在这个向日葵这儿转一圈啊，拍点视频，然后就准备撤了。这整片的向日葵还是挺好看的。看我身后那个大片向日葵啊，即使下着雨啊，还有好多人在这拍照，确实好看啊，一大片成片的，而且还不止一片，有我也不知道，反正目测是好几片。看这大喜鹊。确实好看啊。看我身后，这就是一大片啊，确实好看啊。看是成片的啊，一眼望不到头。啊，错了，也能望着头。别看下着雨啊，这个来这个向日葵这人还挺多的，大家这个还是挺有热情的。那个啥。戴帽子。
我暂时走出这个向日葵田了啊，这有一个避雨的小亭子，我在这儿避一会儿雨。感觉雨好像小了点。这会儿雨稍微小点了啊，我决定再去这个向日葵田里头再拍点照片啊。刚才那个光录像了，没拍视频。这会儿我进去再拍点照片，然后今天就算收工啊。随便一笔画。没事，看那边。可以。现在那个雨小了啊，我也拍的差不多了。我现在从这个向日葵田这儿准备往出走了。看还有好多热情的人都在这儿冒雨拍照呢。从向日葵这儿出来啊，对面就是这荷花池啊。看这向日葵。这个靠近边的这个向日葵都比较高长的，往里边的那个都没有那么高。穿过这片林子就出去了啊。跟向日葵合个影啊！今天来拍了半天了，还没跟向日葵合影呢。咔嚓一张啊！这会儿这雨好像又下大了啊！这真是雷阵雨啊，一会儿大一会儿小。不过呢，我现在已经快走到这个桥那儿了。走到桥那儿呢，基本上离出口就比较近了。看，这就是那桥了。看下边这个荷花池，走到桥那儿就到了门口了。这雨还下着呢。今天啊，这个下点小雨啊，还挺舒服的。整体的这个拍摄体验呢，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。虽然说那个淋湿了一点啊，但是这种天气呢，确实也挺难得的。因为毕竟这个北京的夏天啊都特别的热，不像前两天那种大太阳一直晒着。你说要在那种情况下，你要在这儿拍荷花，拍这个向日葵，你想那得多难受呀，是吧？但是今天呢就不一样了。今天你看下着小雨，还挺凉快，还挺舒服的。在这种环境下，那个拍摄也是一种不同的一种体验啊。行，我那个走到出口了啊，我现在准备出去就直接回去了。这会儿雨还不是那么大，我就骑着车赶紧走了。咱们那个回见啊。